像我，我就不会在小孩子病情严重的时候才给他们用药。我在发现 No Man 呢开始有轻微的流鼻涕的时候，我就会拿他以前在诊所药粉吃完了，但是还会剩下那个流鼻水的药，或者是感那个咳嗽的那种感冒药，我就还留着，我会确保那个没有过期，还有在保存期限里面，就开始那边以前两岁的时候，医生开给我的剂量大概一 cc 左右，那他现在已经三岁了，我就会去推算，那现在三岁，那之前一岁是一 cc， 那增加那不要太多好了，2.5就好了，我就开始在调，然后我就给他试了三，我就连续试了三次，稍微有轻微的流鼻涕或者是咳嗽，三次都成功，都好了。啊，有三次都成功，真的假的？对，其实你不要给他吃也会好。傻眼，因为其实像这种症状啊，像这种症状治疗药有没有吃，他其实都会他自己抵抗力是足够的，他不要有二度的感染，通常都会好。他不会，比如说像流一管，然后没有给他吃，变流两管。像流鼻水的药，我们有疗程吗？从来没有给你开一个疗程。像我，对啊，像我连我自己喂我的儿子，如果他流鼻水啊，他有咳嗽啊，其实我都不给他用这些药，都是用洗澡睡觉前的洗澡，就是那个蒸汽。那如果他还很小的小婴儿的时候，我会故意拍打那个水，他水会进到鼻子，鼻涕就自己流出来啦，然后把它清得很干净，然后那个蒸汽让他的气管也整个疏通开来，他那个晚上很好睡。是不是我真的太适合这集了？然后还有就是有一些妈妈真的会来急诊，就是他们就光是对退烧药的迷思就很大。那有一天就有一个妈妈也是来，小朋友就是40度，然后她就说网络上说那个退烧不要给他退，可是你40度来这里，我就是要给你退烧啊。他说有啦，后来我等一下我狠下心来，我就把他上次感冒的药给他吃，然后我把上次退烧药也给他喝，他用上次的药粉，上次的症状也不一样，就常常会有这样子的妈妈来。那其实退烧药它并不可怕，那如果有需要的话还是需要用。大家对退烧药可能就是也是两个极端。对对对啊，有些人就是非得看到38.1他也要给他退。对对对，有另外一个极端就是黄医师，我有看你的书，发烧对免疫系统是好的，我这次有盯过去了，他烧了40度3天都没有给他用退烧药，我成功了。我问你成功什么啊？不要这样嘛，就是基本上我们只是说我们不要误解退烧的意义。退烧意义有两个，第一个观察精神活动力，第二个是让他症状舒服，就这样，我们就是为了这两个定义去做。那如果你退了烧精神不好，赶快去看医生，退了烧哎感觉睡得好，精神就恢复，那就表示你还可以在家多喝水多休息，大家就你知道退烧的目的，你就不会滥用，而不是说哎呦用了就表示我是一个失败妈妈，没有让他抵抗力好好打一打，或者是就是你知道就是太极端了。我想我们今天就是比较中庸一点，让大家知道说退烧药本身没有什么错，只要你用对的时机，观念没有错，其实是可以用的。对，其实一切都是怕乱用跟用错，因为妈妈会觉得说怎么办？她现在烧得这么高，然后可能一时现在小儿科急诊也可能没有那么多，对，突然翻到家里有大人用的镇痛解热的，像普叉腾系列乙酰氨酚，哎，好像也会退烧，然后就给小朋友吃，就后来不得了，那小朋友你想哈，他吃的他那么小，吃的大人的那个。那种乙酰氨酚系列的，就后来就出现了猛暴性的肝炎。哦，对，他就是猛暴性的肝炎，他没有办法分解那些药物，他没有办法承受。就他们连续，他们说他们至少收到过2例是类似这种。所以第一个，医生给你的叫你吃才吃，医生没有给你的不要自作聪明。可第二款，我觉得除了发烧之外，他们最常碰到小朋友另外一个状况是爸爸妈妈觉得很烦，就是拉肚子这件事情。之前有个医生他说遇到一个2岁多的小女生，那她就是拉肚子，拉肚子妈妈觉得她拉的真的很可怜，决心呢就去药局买了那种可以止泻的给她吃。她说连续5天吃了之后真的都没有拉，可是很奇妙，这个小孩子没有拉的时候反而精神更差，就越来越差越来越差。送去医院的时候，医生说她根本就已经是肠子已经破掉了，她到整个肚子都是大便。对，他就是可能你止住了他，只是肠子没有动，然后结局是他在里面，所以他后来是去医院的时候，医生说整个肠子都有破掉，而且满肚子大便，反正非常非常严重，好可怜哦。对，所以原则是有时候就是还是观察那孩子，那医生给你吃的就不要再犹豫，问清楚怎么吃法。医生没有给你，就不要自己去买来给他用。针对后半段那个用药的部分，我觉得现在妈妈对于儿童用药已经有真的正确观念的妈妈越来越多了，比如说
我们看这几点，第一点就是儿童少吃药，而且大部分妈妈都会说啊，那能少就少。那第二个观念就是大部分的感冒药，就像刚刚我们田医师讲，可以随着症状去调整的，哦，没有说啊，我就是医生给我开五天的鼻涕药，我剩下三天没有鼻涕了，继续吃是不用的。可是抗生素、类固醇这种，就是一定医生跟你讲多久。那你就是按照时间把它吃完，就是第二个是感冒药的部分，第三个是比较麻烦，就是像有的时候我们症状有咳嗽、有鼻涕、有发烧，可是如果我药物全部混在一起，那我已经没烧了，可是他的药都混在一起，所以我就必须还是继续吃的退烧药。所以现在大部分的这个医疗院所，包括诊所，也都开始有这种分装的做法，就是他已经告诉你，这个就是鼻涕药，这个就是咳嗽药，这个是退烧药，所以你随着你的症状去调整。那医生有给你一个自由度，那你不能动的是哪一个啊？这个就一定非得吃的。好，那第四个就是药粉在吃之前采膜，这是我们医院最常被投诉的，花那么多钱。去你们医院挂号费那么贵，要了帮我磨一下再带回家。但其实这个我们就哑巴吃黄连了哈，因为基本上我们希望那个药物在你吃的那一刻才磨，它比较不会氧化潮解，它的那个药效开始退。所以可能你到第三天、第五天吃到的药效已经是第一天的80%、70%。哦，这样。所以我们后来就是很没有人性的，就是都给你开好颗粒，回家自己磨。那这个对妈妈来讲的确是一个负担，但这个是以 WHO 的观念来讲，药粉其实不应该是先磨好。那最后一个就是不要随便打点滴，哎，这个现在也是，田医师可能那边还有很多啦，但我们一般的这医疗院所看门诊的医生已经渐渐跟病人有这个共识，但通常会想打点滴都跑他们那边去了，而且有时候我们熬夜拍戏太累，就哦去打个点滴就好了。对，我们拜托拜托，然后点，我们能喝就不打，能吃就尽量不要用注射的，这个是基本原则。所有的药物打的过敏几率都会比吃的高很多，所以你看古时候我们阿公阿妈那个年代，爸爸妈妈那个年代有打退烧针的啦，打什么消炎针的啦，现在很少小孩会打，因为我们都知道退烧那就吃的啊，要消炎那就用吃的啊，我们用吃的安全性就高，打你如果万一休克过敏休克，你不觉得很不值得吗？我小孩只是为了退个烧，然后过敏休克，这实在是在天平上面，你就觉得这个风险在太大了，所以不要随便打点滴，好，那尽量用这些儿童用药的原则，我相信大家就照顾小孩会很有自信心。对啊，应该已经新时代，当新时代的妈妈了，对不对？有。不要用旧观念危害到小孩的健康，医师会翻白眼，好不好？什么样的内容呢？啊，不让医师翻白眼的，就要锁定我们妈妈好声哦。谢谢大家的分享，记得上妈妈好声粉丝团跟我们动物动物的，拜拜。然后是我们节目有小汉妈妈，她是三胞胎。对，其实我发现很多那个多胞胎啊，都希望什么都一样，穿的也都一样，然后上的课也都一样，班级也都一样，这样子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比如说像国外有一些，美国有一些州，他们是不准他们有双胞胎在同一个班，不准哦，就是会尽量的劝退哦，因为对他们已经有很多的研究，就是希望这双胞胎能够自己建立自己的人际关系，不要成为互相依附的这种牵连。那双胞胎万一，当然这个都是为了最糟的状况打算，万一他们两个人变得互相依附，然后就跟外界会产生一些隔阂，那么其实对他们人际发展不好，或者是一个人跟其他的老师跟同学关系很好，这个人就觉得世界崩坏，我被冷落了，这样对他人格发展也不好。又或者一个老师呢，刚好一个不小心，常常把他们两个拿来比较，哇，那对每两个小孩其实都心灵上都会有不好的影响，所以其实缺点还蛮多的。那唯一的优点只是说啊，爸爸妈妈很方便，大概就是这样了。就是联络本都对，很方便。不要说我像他们有的时候还要送两个地方，或者是跟两个老师会谈，或家长会要去。对，所以大概只有以家长来讲这样比较方便，但是如果以真正以医学或心理学的角度来讲，尽量多胞胎是不要穿一样的衣服，不要上同样的课，甚至不要玩一样的玩具，然后让爸爸妈妈能够单独有跟他们相处的时间。最理想，我知道我这样讲大家压力很大，但最理想是这样。那大家就从这个理想方向慢慢去努力，让这孩子能够独立的自我认同跟个性的发展。那如果那种妈妈就是天天希望他穿一样的衣服，玩一样的玩具，什么东西都一样，会造成什么问题？如果在一个健康成长的状况之下，有一天你的孩子就会跟你说我不要，那天你就知道这个游戏结束了。了解。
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Yeah.